朋友聊世界，天天动个心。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库曼人对上不列颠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我们来看蓝方是选择了这个库曼人哦。库曼人的话，最大的特色是封建时代的时候就会盖下自己的城镇中心哦，所以在其他的文明里面哦，它算是可以提前一个时代哦，盖一下 TC 的，但数量也只有一个了哈，就是双 TC 封建时代开农打法是偏多的。现在的主流的库曼玩法还是比较正常开局哦，就18P 上封建时代，然后赶快下马厩，然后骚扰，然后射箭场矛兵防守。那快要点城堡时代的时候带下 TC 哦，这个打法算是比较安全的打法，也不会因为自己为了硬要下 TC 的，然后被对方弄到生活无法自理哦。所以我觉得库曼打法算是比较有弹性的一个文明了。那再来就是哦，库曼是有游侠的文明。而且他有草原骑兵哦，跟骆驼。那所以呢，库曼人哦算是一个不弱的文明。而且他的游侠的跑速哦是全游戏里面的游侠跑得最快的文明。整体而言，库曼的弱点哦就这个工兵比较弱一点哦。但他工兵虽然没有三级射，但是有这个清查。清查这个单位呢是散弹马弓哦，射一发箭矢哦会直接射出很多箭矢。对，清查这个单位哦打冲车啊、投石车，还有这个。巨型投石机哦，伤害其实都还不错的，并不会像其他的马弓哦，需要一发一发慢慢射完，它是一次可以喷出很多箭矢的那种，所以就特别的强大。再来就是它的这个耕种技术哦，可以让它的这个草原骑兵啊，还有轻骑兵跟马弓哦，训练速度提升100%哦，所以后期暴落马其实也是不弱的一个选择哦，而且它有三攻三防的马甲科技哦，所以它的后期落马爆起来也是蛮强大的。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不列颠。那不列颠的最大的特色哦，是这个工兵的射程哦，非常的远。那大家都知道这个有不列颠长工兵的存在，所以最后啊，这个长工兵到科技全满情况下，可以到12射程。那火炮已经12射程了，但如果火炮再加上工程师这个科技的话，就变13射程。所以在没提升射程的火炮的时候，这个长弓兵哦是可以跟火炮对射哦，甚至可以稍微反制一下对方的火炮。那不列颠这个文明哦，本身自己没有火炮，但是可以利用自己的金冠技术战狼这个科技哦，去让自己的巨型投石机哦当火炮来使用。那只要点完战狼科技哦，就可以让巨型投石机有这个爆炸范围的感觉，非常强大。那不列颠本身也是全能文明哦，基本上想打什么都可以啊。全部攻击力、攻防都有满哦，那只有品种没有而已，虽然比较可惜一点。那不列颠比较尴尬的是哦，他没有拇指环，所以他的工兵正面硬打的时候会非常薄弱的。我觉得玩不列颠还是要尽可能利用自己的长工兵去秀这个 poke 去一直削弱对方的血量，或是偷一些单位一直慢慢把让自己打出优势哦。然后中期转出骑兵哦，后期再转出轻骑兵去做敌人家骚扰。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主要的话还可以打这个投石车配长弓兵哦。为什么要配投石车？原因是因为你通常打长弓兵的时候，对手也会出战矛兵哦。那你只要出中投的话，打对方的这个战矛兵就会非常好用了。好，那我们就来看到封建时代这边是决定要来打民兵哦。那为什么不列颠可以打民兵棒棒开局呢？最主要的关系哦，是因为它的这个封建时代哦，跟黑暗时代吃羊肉速度是非常快速的，所以肉类或许会比其他文明哦前期经济会更好一点点，所以它也是很适合棒棒开局的。那也不一定要打到三棒棒哦，我觉得两棒棒也差不多。但三棒棒的好处是可以提早挖金哦，那这个金哦也可以去衔接自己的工兵开哦，所以我觉得三棒棒转装甲、工兵、矛兵这个打法也算是蛮强大的。好，那这两位选手也是顶尖玩家，很知名的 Hate 跟这个 Daniel。那这两位玩家大家应该也很熟悉了，我就不多做介绍了。好，那军营呢，这边是下在前线。那库曼这张地图看起来是比较麻烦的，他的金矿在前面哦，但好消息是他果子在左边一点点哦，这边围起来是蛮 OK 的，这边再围到死哦就没什么问题。那右边也是稍微联防一下。右边的围法有两种，这个是直接围到底哦，再围到底，但围的范围也是有点太广了。好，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这边哦，直接围一下，这边再稍微围一下，然后利用这个窄口防守就可以了。那下方这边可能要直接围死哦，还是比较好一点的啊。好，不列颠用自己的棒棒跟刺头绕对手家里一圈，发现任何资源都是在上方这个位置，
这里什么都打不到，然后工兵要出来了，稍微加速一下。好，工兵出来，第一支出来之后，毛兵互打，直接收掉对方斥候，在对方一支棒棒直接换掉。啊，剩一支棒棒，不列颠这边的攻势基本上被打垮了。好，这边库曼直接前压，要来打爆这个牧区哦。好，工兵跟长兵想要尽可能进去，但刺候实际上其实不多，所以打起来会有点危险。哦，不会跟村民硬打。好，这里想要堵口，但是刺头这边堵可以吗？欸，还是硬堵起来了。OK， 这边硬盖拉这么多村民来盖，我觉得很 OK 哦，这个打法非常的强大。因为很多玩家都会硬眼睁睁的哦，看着这个木墙直接被打爆，因为里面有一只刺头，所以不敢去招惹。但其实哦，像他这样子哦，直接拉三村直接过来硬盖，那如果刺头敢打的话，三只村民就上去扁他，好，直接把刺头扁死也是可以的。这个算是一个小细节操作哈，对一般玩家可能没有在玩《世纪帝国》的人，可能觉得这操作没什么，但是自己在玩的时候就会发现这个操作其实蛮厉害的哈，反应非常快速，还有这个判断都是非常及时的。好，那这边工兵囤了四支，那这边是准备先上城堡时代，并没有想要跟他打一个封建嘻嘻哈哈啊，连这个一级射都没点。就是单纯出个一支工兵，把对方刺候射死，然后里面藏工兵。那他这边没有藏在射箭场里面，算是一个小细节。他有点想要让对方觉得自己没有在铲这个射箭场的兵哦。啊，当然这边应该是发现的了。这边视野是有看到 TC 里面有这个旗子的，有这个旗子就代表里面有驻军了。好，工兵互射，这个农田快被射爆，就快是爆了，直接赚60木，很赚。那前期这个资源交换哦，这个是蛮细节的，只要每射掉一片田哦，其实都是蛮赚的。好，这边有一级射之后，直接出来射个一波，但不列颠要到城堡时代才有射程优势。OK， 城堡时代以上奴兵二级射点下 ，TC 没法盖啊，因为他这边是直接卖石头上城堡时代的，所以这边时代的组整整领先了很多。好，现在有时代优势的关系，所以赶快。用这个奴兵前压，这边工兵哦，可能要到处逃窜，可能也不能直接回家，因为直接回家意义不大，而且也没地方可以让他进去了啊。这个就在外面晃来晃去吧，能换多少奴兵就换多少奴兵了。好，这边直接走进来，可以哇，居然还可以收回来，这里还有个洞。好，那库曼这边双 TC 正确开下，好打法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封建时代稳住之后再开 TC， 然后再上城堡时代。好，那不列颠这边是直接买了石头，买了石头盖了两个 TC。那不列颠 TC 也是相当便宜的，只要半价的木头就可以盖下 TC 了。所以你盖两个 TC， 只要别人一个 T， 只要别人一个 TC 的价格就可以盖两个 TC 了，哦，相当便宜。突然中文讲不出来，但是如果你在城堡时代哦，直接下双 TC 哦，三 TC 的一个结果就是你没法第一时间去下大雪。啊，就很难点出这个弹道雪。那有人说，哎，那三 TC 下完之后马上下大雪啊？哦，那这样已经是不行的。让你下三 TC 就没意义了。没意义的原因是因为你一定会断肉，你的木头你要去投资去撒农田了，哦，才不会断肉。不然你这个下 TC 就 TC 也没在运转，有下跟没下来下，那你不如就直接下大雪升弹道雪啊。对，这个三 TC 的一个弱点哦，就是对手会知道，哎，这个不列颠没有弹道雪，可以趁手去欺负他。好，这边青头造好，库曼是决定找一个轻骑兵路线，草原骑兵，哦，凑到一村，草原骑兵配上自己的头车，哦，做防守。那草原骑兵哦，在这次改版哦，知道了这个一远防的红利哦，所以他的远防现在非常高，遇到 TC 射的话，没有像以前这么痛到那么夸张了啊，这样是蛮适合拿来骚扰用的。在改版之前啊，我会跟大家讲说草原骑兵哦不适合拿来骚扰用的原因哦，就是因为它真的太软，很容易被 TC 哦或城堡直接射爆的。虽然它这个有义工的这个距离哦相当不错，而且造价也便宜，但是就是不耐打，最主要还是用骑士去骚扰会更好一点。那但是草原骑兵还有另外一个优点哦，就是因为它的成本很低哦，
对付对方的这个僧侣其实被招走也不会那么心痛，因为黄金数量只需要骑士的将近快一半的这个资源，只要40黄金而已，那一只骑士75，所以你被招走了其实没那么心痛。好，这边头车三台过来，没有砸到工兵，工兵要怎么砸呢？能砸得到吗？砸中了，直接被砸烂。OK， 这边直接招降，但只招到了一只草原骑兵。OK， 草原骑兵的防御依旧是没那么好的，毕竟天生一防跟天生二防差距是还是蛮大的啊。那骑士四二防，我靠，这个都中了，好痛哦！这个城堡能盖好吗？99%哦，终于盖好，再赶快收村。OK， 还可以再换台投石车，哇，两台。OK， 那这样就没有很亏了。三台头车全爆，好，对方毛兵果然出来了，好，这就是我刚刚说的这种情况，对方的对面出毛兵过来，但是这个应该也不是刚刚出的，这是刚刚封建时代出的，过来去送一波而已。好，这边本来也要前压盖城堡，但这边由于对方城堡盖好了，如果要盖的话可能要盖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其实蛮适合，顺便可以控一下金矿，然后直接倒地。好，长弓兵正在出，但是依旧没有弹道学这个 miss 的几率还是很高。这边直接硬压一个爆，哇，这个太狠了！弓兵直接被吃到伤害，哇，头车还砸不掉，尴尬了。还好这是高地哦，如果这不是高地的话，可能要损失更多的弓兵了。好，这边也直接硬对宝上去，想要躲一下头车的伤害，但没躲掉，直接正面吃头石车。好，骑兵又在这边戳烂对手，但是这边城堡能盖的速度是比较快一点点的，因为这边村民够多，但是这面快要扛不住草原骑兵的伤害了。这还投射有点强，又砸到了一发，这边城堡能盖得起来吗？哇，非常极限 81.25%， 这一座城堡顺利的被盖了起来，但是不列颠也付出了惨重的代价，村民数只剩下63只，村民数目前落后20只啊，非常的惨。好，那这里游动城堡千万不能让对手盖起来，这边可以考虑下个 BK 出台冲车，慢慢去把它堵掉，或是直接把它用这个大石墙直接把它围起来也是可以，两种选择。那库曼这边是选择了这个装甲冲车的升级，顺带一提库曼是可以唯一在封建在城堡时代升级冲车的文明，而且它是有大冲车的，但冲车我觉得升级其实并不太划算，因为需要1000黄金，基本上你1000黄金都可以点帝王时代了，所以不太可能会直接去点大冲车。那升级一个档次的冲车是可以接受的，300肉而已。好，那目前是 Hater 这边拥有强大的优势。好，长弓兵出来直接射，又再吃了一发头车。头车打长弓兵还是蛮好用的。这边想要秀操作 V 阵，很好。再逼一下，好，这应该可以收掉了。后面出兵来不及修，直接被射光。这就是用工兵的去解投石车的一个方法，就是逼阵打法，就是让你的工兵直接交叉分开两队。那你只要按一下快捷键 B 它就会自动分开。记得再补右键，因为你不补右键的话，你逼阵它不会马上改变阵型。这个算是一个细节。按下 B 之后，马上按右键，它才会变成两队散开的状态，所以 CD 国的操作上细节其实也是蛮多的，只是观看者很不容易看不太出来啊。没有在玩的人会比较知道这个细节操作是需要什么大量去处理的。好，这边直接硬嘟上去，想要把这个头车嘟掉，但骑士数量有点多。好，这边骑士数量有点多，应该是想要直接用骑士爆吃掉这些长弓兵因为Hater 这边也知道，为了让对方长弓兵顺利的续起来。好，但这边遭到一只骑士把头车给解决掉了。好，僧侣继续招，找到了这个骑士也是收下。长弓兵继续利用自己的超高射程去想要换一些伤害跟血量。好，其实效果还不错，但弹道选还没有点。但是这边已经顺利的点到帝王时代，但兵力依旧不够多，后边冲车已经冲了出来。三台冲车想要抵难这两座城堡，还有再想要把这栋城堡给盖起来，
但这里并没有先围一个大石墙，长弓兵这边做一个拉打动作，伤害其实很高，因为长弓兵的伤害是5+2，一样是7攻，所以这边是高地，后面又有城堡，但这边要怎么挡呢？这边冲车过来吸箭矢伤害，城堡所有的伤害都打在冲车上，村民就有时间可以去来硬盖这座城堡，然后这里这座城堡应该是要顺利的盖了起来。这边冲车按得太慢，工程器制造所里面没有任何的冲车在制造，但是电容时代一好，巨型投石机也在生产，这边冲车是有机会把这个城堡给丢掉的。好，这边弓箭手直接在 TC 下面远程射击，这里看起来挺稳的，这个应该是拿下了。里面的爆炸筒虽然出来炸这些冲车，但是效果并不是非常好，因为它只有一次性的消耗，而且对方也会出自爆兵去炸这个城堡。火车砸一下，还有一滴，再一拳，冲车解掉了，但是血量剩500多滴。炸药桶炸了一波，血量剩下100滴血。这边冲车再顶一下就结束了，没有顶，空号，他没有空号，没有空号，炮兵原地爆炸，巨型投石机开拆，右边骑士在闹，哇，城堡终究还是垮了，好，这块金直接被城堡碰住，但巨型投石机左边已经越来越多台架了起来了，长弓兵也在出。中间又在立了一栋城堡起来，想要死守这里的矿区跟 TC 这边 TC 里面的人可以赶快出来的感觉这边锁在里面是赛瑟城堡。好，那库曼这边经济已经归零，没有石头可以继续修了，这栋城堡看起来是没救了。再来一发爆开 ，OK， 两座城堡直接垮烂。不列颠长弓兵数量已经来到19次数量非常多，而且现在是双城堡。但是现在库曼有现在也有冶金控土的优势现在基本上野外的矿区它都可以很轻易的拿下。那不列颠玩起来最痛苦的地方就是自己机动性不太够，你的弓兵虽然很强大，但是你要一直去抓对方挖矿村民或者是要去绕像对方一样骑兵到处乱窜，也是蛮困难的。但是这面就会比较强一点了，这面的话可能再补个骑兵加强一下这面的防守，补了一点就可以长驱直入库曼的中心地了。好，这边围死应该没什么问题了，这边可能再补一个大石墙，里面全部都变成补了一点模仿的庄园，这才不错。两巨头可能还再补一台，至少补到3巨头，多一点则是4巨头。那我觉得不列颠巨型投石机可以多出一点，毕竟后期还有这个战狼技术可以用，对，多出一点巨头也不会太亏，而且实用性也相当高。他现在才发现没有点到血，先把化学取消，然后先点弹道血，细节，这个很细的。OK， 这边砸了一波，好，补下重装长枪兵跟弹道学二级农，这边是点下铁铠甲还有手推车，库曼这边要来打骑士了，重装骑士，你们看这个顶尖高手也不会拿草原骑兵去跟弓箭手打，因为他们也知道草原骑兵不太适合抗箭矢，真的是偏烂，用骑士真的是好一点。体质高，防御高，虽然造价贵了一点，但是实用。好，这边不列颠弓兵直接开始手撕城堡，用箭矢射爆城堡，只有长弓兵能做到。那现在射程是5+5，还没有升精锐跟一有骑兵的关系，所以是没办法用出它最高射程。但是现在有弹道学的情况下，就会比较好用一点。好，这名弓兵依旧还是在安全的位置击杀对方的弓兵。这边已经有骑兵了，好，长弓兵这边走位，这边骑士稍微抖动一下，想要来打一个重装骑士变身 timing，
但是这边疾病已经升级好，后面的军营全部在全力生产疾病的生产。那这边长弓兵直接躲在这个军营中间的缝里面。那这边骑兵还是要赶快一直按，不然这个长枪兵可能会没办法守住这一波的骑士硬爆进来。好，长弓兵只能原地站 A 瑟瑟发抖，但是现在有两座城堡火力交叉，对抗对方的骑士效果其实还不错，并没有太差。但是这座城堡被一台冲车给吸引住了箭矢的伤害，所以这边不列颠并没有拿到太大的成果，反而有点被压制住。但是库曼自己治理哦，也是送掉了所有的骑兵，所以两边有点五五开吧。啊，没有，两边都没有说非常受伤，也没有到非常惨。那这座城堡应该也是能守下来，骑兵待会可以量产起来，又没什么太大问题啊。那补下一个砖瓦技术，增加一下血量跟防御力。左推车，然后游侠顶下。好，库曼这边打的一个算是比较直觉一点的游侠开。好，那这边库曼可能要补一些战矛兵哦。那战矛兵的好处是打对方的骑兵跟这个长弓兵哦，效果都是不错的。而且也有三防。我觉得重点是比较可惜哦，就是没有三攻的关系，所以长弓来说还是优势蛮大的。好，再来补下一攻。这一只棒棒在哪里啊？哇，躲在这边躲了749天哎，这个占人口的黑暗时代的民兵还活着。好，右边这边开下 TC， 想要慢慢扩张出去，但是这里被抓个骑士，因为这里都有他的视野哦。好，这里都是他的骑兵在那边乱窜的一个地方。好，那这个就是不列颠比较难打的地方，机动性真的很不足。这个骑兵过去防守还要走一段路。这边城堡要来反击了，军营头11再次炸了出来，战矛兵三级攻点下，看到血 ，OK， 库曼果然是走一个游侠配战矛的路线，这个打法确实是比较适合库曼现在的一个走向，因为他的经济哦，一定要全部投资在游侠上，哇，这么多游侠24只。那刚刚还只是重装骑士哦，那现在有游侠的库曼。再来一波的话，可能结局就会有所不同了。好，但是不列颠也是补下自己的工兵最后的科技化学了。那这边精锐有点下，精锐长弓没有点下，义勇骑兵也没点下，哇，增加工兵射程科技没点。这里决定要硬爆 TC， 直接把 TC 给爆掉，尴尬了。虽然城堡也爆了，但是 TC 可以换掉一座，甚至两座。下面这个 TC 可能也会直接被硬拆哦。好，游侠顺利的收掉这些村民，这边战场不列颠只能慢慢进攻，机动性非常的不足。好，资源很紧迫，都很极限，不列颠资源超极限。好，补下二攻，那家里有大量游侠直接串了进去，这边骑兵要回救吗？但骑兵回救会有问题哦，就是代表说你家里虽然可以用骑兵解下，但是他可以直接把所有的游侠拉回来。然后把正面的长弓兵哦跟巨人头司机给解掉，所以这边骑兵哦是千万不能往回拉的，但不往回拉了，家里会 BBQ 哦，这个就是一个非常难受的一个问题点。到底要怎么打才能好好守住呢？好，化学这边补下，这边库曼终于要把自己的矛兵给升好了，但是防御还没有点哦，所以待会长弓射到这个战矛兵哦也是很痛的。好，但是打骑兵已经有感了，你看这个伤害，哇，战矛兵打骑兵有点痛了。好，骑兵慢慢补了过来，用自己家里产出来的骑兵去做家里的防守，但这一波还是受到蛮大的伤害，很多村民还是没有地方可以逃难，直接在农田里跟森林里直接倒地了。好，正面游侠也直接过来想要解决这一坨工兵，加上骑兵逃进投石机，游侠想要绕过去，骑兵直接往上拉高高地，这边想要反打一波。好，这边直接突围右侧，巨影头11直接被瞬间拆掉，骑兵继续输出，但这边骑兵后来补上的数量其实不够多，这边还有一些战矛兵、骑兵城堡。哇，看起来不列颠这一坨又被打了回去，游侠正面硬打实在是太猛了。
好，骑兵这边还是做到蛮大的事情，家里的游侠也解差不多了，只剩下两只游侠。好，这一坨城堡应该是守不住了，三巨头反杀非常的 OK。塔特打得非常漂亮，用游侠加战矛兵就可以守住这个搭配组合。那我觉得压力哦会回到库曼身上，因为库曼这边是需要大量黄金哦才可以支撑自己的游侠战术，那黄金矿要继续挖。那基本上如果捕猎敌人没有拿到任何的圣物，野矿也没吃到，应该库曼这边应该是十拿九稳。干，你怎么无生物？哎，哪是无生物的？突然看一下修道院，哎，五个。好，那没事了，捕猎敌人你不用去挖金矿了，你不用挖野矿没关系，你就慢慢的用骑兵加上长弓兵搞定对手就没问题了 ，easy easy。好，库曼这边还点下拇指环，打得非常工兵啊！看这个捕猎敌人没有拇指环，射的速度有够慢。这还没点精锐是不是啊？哇，真的没精锐。好，这边肉有点多的关系，开始整出自己的轻骑兵。好，那步兵这边骑兵哦，可能要赶快把自己的三防点下，这样比较好扛一下战矛的伤害，不然战矛打骑兵太痛了。哎，这边居然GG了，库曼这边受不了，这边虽然城堡打掉，但是自己的游侠全部死光，而且没有五圣物，这边黄金挖完就宣告死亡了。哇，黑特这边投降速度非常快速啊，应该是念 Hart 吧，Hart 这边投降好快啊，139直接先投了，这是给长弓兵尊重的意思吗？投降的非常快啊。好，我们来看看这边，哇，游侠出了125只，骑兵出了154只。那我觉得捕猎点啊，现在 meta 还是要打长弓比较好。弩兵真的是，虽然说不是说弩兵不能出了，但是长弓兵还是秀操作空间比较多一点。我觉得最近看到出弩兵的捕猎点啊都输了，那出长弓都赢了，这也应该也是个人操作的关系啊。好，那 Hart 这边啊，资源数是全部赢了捕猎点这边，捕猎点这边赢的只有五圣物，获得了快要4000黄金了。再继续打下去。哈特这边没有黄金之后，不列颠再慢慢用骑兵加上自己少量的长弓哦，然后巨影投石油，然后轻骑兵依旧还是可以反推回去的。那我觉得这部影片哦，蛮适合献给学完不列颠玩家们到一个后期的配兵组合，可以做个参考啊。这个骑兵配长弓，然后再配一下投石车，还有僧侣，然后再配一点肉量，如果太多，他再配一点轻骑兵哦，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这个边轻骑兵刚刚是哈特这边升的啊，并不是不利点升的。那后期啊还是可以转轻骑兵的。那轻骑兵后期的效果不是拿来打正面的，就是要尽可能去打这些伐木的村民啊，或是挖野矿的村民啊。那我觉得效果是蛮好用的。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请记得帮我下订阅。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